个放在冰箱，打开它就会跟你 say hello。这个如果朋友来你家的话，你就说你打开冰箱，然后他就打开，然后他就讲 Hello， 你好，我是大王哥。我打开。他的蛋壳粘住他的头，拿不起来。这里有电源，打开就会有声音哦。呜！你好，你好。起床了，狗狗狗。其实这个是它要放在冰箱，然后冰箱的门一打开，它就会 say hello。我们去试试看吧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冰箱前面，现在把它放进去，先把蛋壳。跟蛋放在一起，它特别大颗。See you， 蛋黄哥。好，我现在要来煮蛋了。哇，怎么也有蛋黄哥？一下。它叫什么？难难的哟。每次打开讲的都不一样。一二三四，嘿！第一个模式是放冰箱模式，第二个模式就不用放冰箱，过一个时间它就会出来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心里加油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心里加油！我觉得很疗愈，很可爱。每次要拿蛋的时候，我一打开，然后他就看到蛋黄哥跟我 say hello。看我房间怎么改造的人，可以去 Allen TV 看，是我爸爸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赞。还没有订阅 TV 的人，记得订阅，记得按下小铃铛，才收到新的影片通知。妞妞 TV 每天晚上7点更新影片，假如说看。妞妞 TV 还有第2频道叫做妞妞日常实况，再可以订阅。是要玩游戏都可以播，按下小铃铛才知道什么时候可以播。这里有观点不可以看，拜拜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